老鼠精偷走了女孩的金钥匙，女孩刚想去追，却一脚踩碎了冰面。老鼠精反应敏捷地跑到对岸，冲着女孩耀武扬威。女孩被气得咬牙切齿，一转头发现不远处有座桥通向对岸，她刚想过去，却突然脚步一顿，小亭子里竟然冰封着一个胡桃夹子士兵。女孩怜惜地伸手摸了摸，哪知士兵眼睛一眨活了过来，醒来就对救命恩人拔刀相向。可当他听到女孩的名字，又恭敬地跪下了，称呼女孩为公主殿下。女孩非常蒙圈，但此时最重要的是找回金钥匙，有人帮忙再好不过。于是她带着士兵一起进入了森林，而老鼠精在一直跟着他们。女孩立即发现了他，毫不犹豫追了上去。老鼠精钻进树洞，让女孩扑了个空。女孩急得正在掏树洞，身后却有个高大攒动的身影正在靠近，身影一把抓住了女孩，这才看清它是由无数老鼠组成的。老鼠精得意地站在最上方，士兵听到动静赶来支援，用刀砍了好几下，总算救了女孩。好不容易躲开老鼠的围追堵截，突然一道苍老的女声响起，巨大的古怪人偶在树林间若隐若现，不停呼唤女孩过去。士兵哪敢让公主去冒险，立即骑马带她离开了恐怖的森林。没想到森林之外竟是美丽的城堡，城堡里热闹繁华，人头攒动。女孩走过之处，人人弯腰行礼。她看到墙上挂着母亲的照片，没想到母亲真是这里的女王，而此处还有另外3位不同领域的王，戴着花朵头冠的鲜花之王，被冰雪覆盖的雪花之王，唯一的女性糖果之王唐梅。3王激动地围住了女孩，唐梅更是开心的小翅膀直扑了。在唐梅的解释下，女孩才知道这里的所有人原本只是玩偶，他们全是被母亲变成了人，所以母亲是当之无愧的王。母亲死后，王位便传给了女孩。女孩年纪轻轻就当上了女王，而她的百姓竟然全是玩偶变的。她随着其他3王一起落座，却发现旁边空着一个位置。唐梅告诉她，那里曾经也有一位王，但他已经叛逃出城堡，在女孩之前去过的森林里占山为王。女孩好奇母亲是怎么把玩偶变成人的，唐梅指给她看，原来母亲创造出了一台生命机器，把玩偶变成有血肉有情感的人。但现在大家非常害怕，森林里的叛逃者要攻打城堡，可他们却不能制造军队保护自己，因为启动机器的钥匙不见了，所以生命机器无法运转。女孩看了看钥匙孔，紧接着拿出母亲留给的她的遗物，上面的钥匙孔一模一样，肯定是同一把钥匙。原本女孩想拿回金钥匙，只是想打开母亲的遗物，现在看来还有拯救城堡的重任。女孩义不容辞地决定前往森林，她打扮得英姿飒爽，在士兵的陪同下去夺回金钥匙，全然不知刚进森林就被老鼠盯上了。渐渐的雾气将他们笼罩，眼前出现一道恐怖的拱门，女孩勇敢地走了进去。她打量着周围的环境，这里像个废弃的游乐园。突然卫兵接连掉入了地下，女孩赶紧带人站到旋转木马上，然而大量老鼠钻进木马下方，他们只能再次回到地面。很快木马被老鼠钻得东倒西歪，女孩脚下一空，差点掉进洞里。士兵连忙拉住了她，但女孩还是被老鼠拖了进去。大量老鼠拖着她在地底前进，随后将她抛出了地面。这时一只大手将她拎了起来，一把扔进大玩偶的裙子里。女孩一抬头就看到个小丑，他们像套娃一样层出不穷。突然启动旋转楼梯将女孩送了上去。女孩竟然在这里看到了金钥匙，她刚想去拿，却被一个女人阻止。女孩刚想伸手去拿金钥匙，却被突然出现的怪女人阻止。金钥匙落在了怪女人手中，女孩被她吓得不停后退。可当怪女人听说女孩的母亲去世，她竟然满脸哀伤。此时士兵已经追了过来，跟下面的小丑打成一团。女孩趁机偷袭拿到了金钥匙，跟士兵一起逃了出去。怪女人立即派老鼠精到城堡支援。女孩终于打开了母亲的遗物，没想到只是个音乐盒。他们回去把钥匙给了唐梅，生命机器终于被启动。卫兵玩偶被倒在机器上，一阵光波朝他们照射过去，玩偶全都活了过来，但他们是没有意识的，谁给了他们生命就听谁的话。看到卫兵被创造出来，唐梅的态度竟然大转变。她创造卫兵根本不是为了保卫城堡，而是想铲除其他王当女皇。没了利用价值的女孩被关了起来，好在老鼠精引路才逃了出去。女孩决定自己闯的祸自己解决，她要去关掉生命机器，士兵则跟着老鼠精去帮怪女人。女孩从水车空隙爬了进去，用一只玩具鼠吸引卫兵的注意，趁机转动阀门将机器关上。怪女人的小丑们冲向卫兵，将他们搅得人仰马翻。怪女人也趁机藏在小丑肚子里偷渡了过来，她帮女孩拖住卫兵。女孩趁机研究彻底关闭机器的方法。这时飞在空中的唐梅看到水车停转，立即赶回来制服了怪女人，但她并没有发现机器后面的女孩。她打开机器想把怪女人变回玩偶，殊不知机器运转反而给女孩带来了灵感。她换了几个轴承的位置，然后光明正大走了出来。唐梅得意地启动机器，哪知机器竟然对准了唐梅，光芒直冲唐梅照了过去。原本活蹦乱跳的人顿时变成了玩偶，被她操控的卫兵也随之变成死物。城堡的危机解除，女孩戴上王冠成为了当之无愧的女王。